心有伤痛花，要怎搁行兄？坐坐困目重担，我袂扛着你的疼。自听我做宝贝，毋捌放弃我，予我永远踮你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厝里的疼，透放我的心，安慰我。无论是夜外，空隙也开阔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。厝里的疼，引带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担到永远，坚持无变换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。厝里的疼，我的心有伤痛花，要怎搁行兄？坐坐困目重担，我袂扛着你的疼。你听我做宝贝，毋捌放弃我，予我永远踮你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你的疼，透放我的心，安慰我。无论是夜外，空隙也开阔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。你的疼，引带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担到永远，坚持无变换。绝无啥物会当拆散，主你的疼。主啊，阮的心忧伤惊吓，重担真多，行袂叮当。但是你听阮做宝贝，你毋捌放松阮，互阮伫你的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主你的疼，透包阮的心。安慰阮的灵，引带阮的路站，只是阮要安静，将一切交托伫你，进入你的同在。主啊，对担到永远，无论啥物会拆散你的疼。愿圣神只是领导阮的中间，亲自来引带阮，互阮的心得到安静，得到更新，互接下来的祈祷，毋是出于习惯，乃是出于真正的渴慕。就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安静咱的心，伫上帝的面前，咱真欢喜，咱各一道来上帝的圣殿中来敬拜伊。只是咱将上帝赐落伫咱心中所有的恩典。上帝一步一步引带咱头前的路站，所有的一切，咱献上咱的感谢的祈祷伫主的面前。同时，咱嘛将咱的罪全然摆在伫主的面前，恳求主耶稣的保护来洗清咱所有的罪。咱为着这项项事，咱三角来祈祷。请祈求上帝，我满心感谢你，因为你是阮生命中真正的快乐，也是阮四维稳当的品牌。主啊，当阮心倚靠你的时阵，阮就无着惊，无惊吓，无失志，阁无孤单。因为你要亲自做阮的帮站。今仔日阮来到你圣洁的殿中，毋是靠阮的能力，靠阮的经验，乃是单单因为你的恩典，将阮一个一个三角来招主来到你的面前。主啊，阮的心要因为你来欢喜，因为你的看顾保守，从来毋捌来停止。因为你的看顾一站搁一站，靠阮行到今仔日的路站。无论今仔日这个礼拜，阮经历什么款的劳苦，什么款的重担，承受着什么款的试炼，今仔日我拢要放落伫你的面前，来得到安慰，得到安息。主啊，这时我要全心全意将上赞献给你，愿阮所唱的诗歌，毋单是声音，是
就是阮所献上的敬拜，毋单单是一种仪式，乃是献上阮合拜伫你面前的敬拜。因为是配着阮一切俄乐的主，配着阮一切尊荣的王。主啊，愿你教导阮所有的敬拜，愿圣心自由运行伫阮的中间，拍开阮的心，互阮的灵，搁一摆来醒起来。想使阮每一位兄弟姊妹有一个较无的灵，甲你亲近来听你的声。亲爱天父上帝，只是阮嘛要安静来到你的面前，放落阮心内的悲乱，单单来仰望你。阮咪要将阮所有的罪摆咧伫你的面前，阮常常，阮要承认，阮常常嘴讲信靠你，啊，毋过阮心却无完全来交托伫你。阮来敬拜你，啊，毋过阮常常无顺服你的旨意。原来向你祈求的时，我嘛常常无耐心来听候你的应允。主啊，阮承认阮内心容易骄傲，容易来比较。看家己的好，无看到别人的软弱，看无家己的欠缺。主啊，这是阮从阮心内所想会到的罪，也是阮所无想到的罪，一项一项交伫你的面前。主啊，恳求你赦免阮，毋是阮会抗拒，是因为你是信实，你是公义，你是稳定的主。主啊，求你用主耶稣的宝血洗净阮的心，更新阮的性命。阮今仔日的敬拜对头到尾，对悔改开始，将阮的心重新来献上伫你的面前。我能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只是咱嘛为着国家、社会、甲世界的局势，也为着复兴台湾正教会，会当诚做传扬平安福音、救赎稳定的教会，咱三甲献上咱的祈祷。亲爱姊妹上帝，你是掌管历史的主，万国万民拢伫你的手中。主啊，即马世界的局势动荡不安，战争灾难甲不义充满伫即个世界，人的心失去方向。阮常常愿要为着即个世代向你来仰望，求你来怜悯列国列邦，互动乱的所在会当得到和平，互受苦的人会当得到安慰。天父，阮要将我所听的台湾这个岛屿、这个国家交托伫你的手中，恳求你看顾保守阮的国家，赐了公义、廉洁、甲智慧伫执政掌权的身上，互你的公义会当实行伫这个土地，互这个地会当行伫公义、公平、甲真理中间。主啊，嘛要为着台湾正教会来祈祷。愿你的圣神来大大来灌压，复兴你的百姓，互教会袂过退后。咱是火力听主，彼此相听，合意祈祷。愿正教会成做更加严、勇敢传扬平安的福音，见证基督救赎的稳定，互更较侪人会当认捌你、归向你。愿你的国降临，你的旨意行伫地上，咱行伫天里。愿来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阿门。上时咱嘛为着教会兄弟姊妹来祈祷，求主保守咱的心，无受着对敌的攻击，有平安喜乐，甲咱三甲伫地。咱嘛为着咱的家庭来献上咱的祈祷，嘛为着经济稳定、解决财务的困境来祈祷。特别咱嘛为着兄弟姊妹身体病痛、心灵忧伤。状况，咱献上咱的祈祷，甲为着咱厝里人来健康祈祷。上时咱嘛为着失丧亲人的家族，咱嘛献上咱的祈祷去点名，互咱诚做一个彼此相听的教会，咱嘛为因献上咱的祈祷。咱三甲来祈祷。现在天父上帝，今仔要咱当地就是教会兄弟姊妹全然交托伫你的手里。主啊，你是阮的牧者，让阮心内软弱甲需要，恳求你保守阮的心，袂受着对敌的攻击，互阮伫你内面有平安、有喜乐、有信心甲盼望。求你帮助阮，甲阮厝里的人关系当和睦，彼此相听。主啊，为着阮的工课、阮的亲情，还是阮的学校来，恳求你用智慧甲稳定手术。阮就拜间，阮无论是同事甲同行中间，还是朋友中间，拢有美好的关系，会当活出基督的见证。
主啊嘛要将所有兄弟姊妹经济交托你的手里，恳求你供应一切所需要的，来解决因的财务的困境，因你是经你丰盛的上帝。主啊嘛呢，主啊嘛，当时来到你面前，要特别为着教会中白天的肢体，心灵上兄弟姊妹献，你献上。你知影阮每一人的状况，你看这肉体的疼，也明白心内的重担。有的疼是人看袂到的，但毋过是逐工拢缀伫心内。主啊，恳求你施行怜悯，互你的医治的圣手临到，无论是长久的病痛，还是突然间的软弱，主啊，拢求你来亲自医治、扶持、更新。主啊，嘛要为着心灵受伤、情绪无好、忧伤孤单的兄弟姊妹，主啊，求你用你的同在来慰慰因，用你的话语来安慰因，用你的平安来坚固因。当伊开来用尽的时，求你成做因的力量；当因目屎流落的时，求你成做因的瓦靠。主，阮相信你是医治的源头，你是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主啊，阮相信你是满有怜悯、慈悲的上帝。阮今日三甲组织，特别为着失去亲人的家庭献上阮的祈祷。伫这段时间，言语变真做有限啊，心灵满是沉重。啊，毋过你是听阮吐气的主，是明白阮目屎的上帝。主啊，当因生活因为失去来破碎，当原本熟悉的声音，因的身影忽然无伫身边，求你用温柔的手，将拍落伫土骹的心一片一片来捡起。求你成做因的臂来锁，当风影来临的时，互因所有所在通休困，有力量通喘气。主啊，求你将天顶的雾梦放伫因的心内，毋是催逼因来放袂去悲伤，是伫哀哭当中，互因知影生命悠远有你的陪伴。当回忆显现伫因的心内时，求你赐了平安；当孤单家当的时，求你赐了互因有光明。主啊，恳求你赏赐智慧甲温柔，互因身边的人，互教会、厝里的人、朋友，成做你听的器皿，用陪伴代替说教，用拍耳孔听代替回答。愿你的安慰透过人甲人的扶持，的三角扶持，真实临到这个受伤的家庭中间。主，阮相信你是掌管生命的主，也是带领人行过死荫幽谷的牧者。求你牵引，求你的手亲自引带这个家庭，有一天会伫你的内面重新得到快乐甲盼望，愿将一切交托伫你，奉主耶稣基督主爱搁我的名祈祷。阿门。煞者咱嘛为着教会各项的事工，为着牧者团队中职同工、服侍团队、团契首长满有恩赐、属灵的恩赐甲服侍的能力，咱献上咱的祈祷。咱嘛为着教会属灵的气氛献上祈祷。特别咱为着说教50许年的各项事工献上咱的祈祷伫主面前，咱三家来祈祷。请天父上帝，我们将教会所有事工甲同工全然交托你的手。主啊，你呼召阮伫你的圣殿奉上共同来服侍，恳求你将属灵的恩赐、服侍智慧甲能力，赏赐伫阮们牧者团队中职同工、服侍团队各所团契的干部甲团长顶面，互因伫一切事的顶面，拢有你所赐的力量甲恩赐。主啊，我们为着教会属灵气氛来祈祷，愿你的圣神灌合伫阮的中间，互阮更加较无你的同在，欢喜来祈祷，专心来较无你的话语，用热诚的敬拜来应调你。愿教会成做一个圣神火热的敬拜的团体，一
主啊，我们为着阮的大使命来祈祷，求你用阮的教会，用你使用阮的福音教会来勇敢传扬主你的福音，引带人来归向你，互更较多的灵魂会当得救，建立荣耀的国度。主啊，要为着阮57年所有的事工，献上阮的祈祷。50年毋是一个短日子，是一代搁一代，是流目屎，是祈祷，是忠心，搁较是坚持。主啊，要感谢你，互富强教会设教的57年，毋是因为阮的人做了啥物，是因为你一直伫阮的中间来引带阮。主啊，要感谢你伫所有的设教57年系列的庆典活当中，你已经保守阮所有的计划，恳求你持续引带阮头前要举办的所有的研讨会，拢会当得到主你的荣耀。感谢你赐了清澈的异象，感谢你，互阮众人同心合意，搁互阮所有的人搁再一次的来思想，我们成做一间什么款的教会，要行往什么款的方向。专门恳求你，互所有的阮所有几位事工，毋单是活动，是互阮持续行伫主你的道路，互阮持续伫小组，持续伫牧区。持续伫牧师的牧养中间，持续伫每一个生命中间，拢来行往你未来引出的道路。互富强教会的一个57年，伫你的旨意中持续来发光，来做光做阳。我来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最后，咱要为着咱今仔日主日的礼拜，献上咱的祈祷，求主来兴旺咱，使了搁较无的灵。敬拜伫咱中间，互咱今仔日所有的服侍，所有的敬拜，单归荣耀主。互咱的所有的服侍同工，无论是主日了，无是交通团队，还是所有的服侍团队，拢会当哪服侍哪甘己，哪服侍哪对得快乐。咱嘛为着今仔日詹牧师要讲道分享甲两堂所有的礼拜经书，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三角来祈祷。请天父上帝，感谢你引带阮进入今仔日的礼拜。主啊，阮较无你同在，寻求你今仔日伫阮的中间来协助阮，使了较无的灵敬拜的灵、娱乐的灵伫阮的中间，用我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你。后面跟今仔日的敬拜，甲服侍靠着你的圣手，互所有的服侍同工，拢会当透过阮的服侍，得到你满满的荣耀。主啊，特别为了今仔日詹牧师所传讲的信息祈祷，恳求你和我伊的厝，互伊所传讲的信息，满有对你遐来的能力，诚做正向对姊妹的造就甲行为，互阮诚做一个彼此相听的群体，互众人知影，阮就是基督的学生。愿今仔日的敬拜，甲所有的事工，所有服侍同工，全然伫你的掌权甲稳定内底。愿你感恩恳求祈祷。奉靠主耶稣的圣名，我的心有伤痛花，腰山搁行行，坐困目重，我袂扛着你的疼。主你听我做宝贝，毋捌放下我。予我永远踮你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我的心有伤痛花，邀请兄姊妹咱来三个用来起立，咱三角来敬拜上帝。坐困目重，我袂扛着你的疼。主你听我做宝贝。莫放下我，予我永远踮你面前，毋免搁着惊。主你的听，透放我的心，安慰我。无论死也活，坎坷也开阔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。主你的听。引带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答到永远，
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主你的听，主你的听，透放我的心，安慰我。无论是也活，坎坷也开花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主你的听。引带我的路，保护我，对那到永远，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主你的听。对那到永远，坚持无变化，绝无啥物会当拆散主你的听。主啊，感谢你的听，寻找我所有兄弟的心中中。主啊，要专心来感谢，专心来学乐你，我们将所有的颂赞献入你的面前，愿你来感纳。专心感谢，专心学乐，心伫你的门。专心颂赞，献上敬拜，是最准的过程。你内面拢无挂拄，喜乐满满。常常感谢，基督无散，毋茫在你。我要专心学乐，跳舞宣扬你名。伫你定义一日赢过你世间千里。我要专心学乐，永远学乐。大声学乐，你拢无散。专心感谢，专心学乐，进入你的门。专心颂赞，献上敬拜，是最准的过程。伫你内面拢无挂拄，喜乐满满。常常感谢，基督无散，捆绑在你。我要专心学乐，跳舞宣扬你名。伫你第一日赢过你世间千里。我要专心学乐，永远学乐，搁要学乐。我要大声学乐，你拢无散。我要专心学乐，跳舞宣扬你名。伫你第一日赢过你世间千里。我要专心学乐，永远学乐，搁要学乐。我要大声学乐，你拢无散。天顶地下已敬拜，学乐耶稣基督圣家有个荣耀归你。天顶地敬拜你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天顶地下已敬拜。敬拜你到永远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一定打开你的荣耀降落来，一定打开你的同在降落来，一定打开你的荣耀降落来。万国学乐你，你是荣耀君王。天顶地下已敬拜，学乐耶稣基督圣家有个荣耀归你。
顶的白，这是咱来唱圣诗，184首，上帝听盼。